您好，我是韩佩颖，欢迎继续锁定东森新闻，掌握最新的台风动态。台风沙德尔步步进逼当中，暴风圈呢可能涵盖的陆上警戒区是放台风假的关键。气象专家表示，根据了气象署的预报，估计在礼拜三的上午有发布北部海域海上警报的几率，而周四清晨有发布新竹以北的陆上警报几率。周五台风的影响将会较为明显。好，接下来赶快关心天气哦。南部的雨还在下，尤其这个台风的部分，大家也很关注，到底会不会放台风假？接下来什么时候会发警报呢？赶快把时间交给淑丽。好的，的确天气上来说非常的不稳定哦，尤其呢今天呢上半天啊，我们说了，昨天8点呢，中央气象署是解除了这个所谓的大规模剧烈豪雨作业哦，但是呢，对于相信今天对于南部地区，尤其屏东的乡亲们来说，怎么回事啊？这个雨下得更大啊！那我们来看气象署还是持续发布了豪雨特报。当然了，针对了像是呢台南、高雄、屏东，甚至台东的山区，黄色的部分呢，其实都是大雨的范围啊。那您可以看到，凌晨0点下到现在来说的话，几乎除了桃园以北没什么雨之外，其他地方都有雨了。尤其雨最多一个呢是在呢彰化园林，另外就是台南、高雄、屏东了。尤其恒春的话呢，其实今天早上不得了哦，像是呢枋山，今天早上大概7点10分的时候，包括屏东的枋山还屏东的狮子乡，这最大时雨量是破100的大暴雨哦，118毫米跟111毫米，累积雨量来看的话呢，左营这边累积了179，屏东的狮子乡累积到现在已经是破200了，202毫米。我们从雷达回波图当中，现在选用的是静态的雷达回波图，那最主要让大家看清楚。目前来看的话呢，其实从云嘉以南都还是有这种呢剧烈降雨的情况哦。那另外有没有看到这边在澎湖的旁边有一个刨线状的对流，而且是呈现弓箭型的？这个呢，我们观察了一下，发现它逐渐的在往澎湖这边靠近。那在这个刨线这边，其实呢，这个都非常的剧烈哦。所以呢，我们也特别在这个时候提醒澎湖的乡亲们要特别注意。很快的，当这个呢现状，也就是刨线经过的时候，那么澎湖的降雨也会非常的剧烈。那以现在来说，还是提醒一下，因为呢，包括了屏东的狮子乡、高雄的冈山、台东的达人，现在都还有强降雨，甚至屏东狮子乡这边的时雨量都还有56毫米哦。当然，虽然呢，我们逐渐的要送走这南台湾的这种呢剧烈降雨，但是接下来迎接而来的就是台风警报了。我们从卫星云图当中也要告诉大家了，目前海面上3个台风，一个紫檀台风，一个闪电台风，再来就是跟我们最有关系的沙德尔台风。那闪电台风跟紫檀台风事实上很快在今天到明天就会减弱成热带性低气压。沙德尔台风曾经从昨天到今天凌晨2点12个小时，它呢一度成为强烈台风，但是后来又减弱成中度台风了。明天礼拜3它就会往琉球群岛，那礼拜4逐渐的往台湾这边靠近，而且呢是呈现一个下坠的路线。那因此呢，接下来我们呢有几个重要的时序，因为呢随着台风也逐渐的往台湾靠近，目前如果按照中央气象署的路径，那看起来礼拜4的中午的时候，那它的暴风圈，也就是沙德尔的暴风圈会碰触到呢台湾的海警警戒线。那礼拜4的深夜，差不多它的暴风圈会接触到呢我们基隆北海岸的陆地。那么因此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气象署在明天上半天要发布海上台风警报，深夜到礼拜4的清晨要发布陆上台风警报。整个台风对台湾影响最明显的时刻会落在礼拜4的晚上到礼拜5的一整天。所以大家要问
说会不会放台风假这个问题，目前最有机会放的是在礼拜五，那比较有几率的是在中部以北，因为看起来这个台风的路径来看的话，中部以北的影响，风跟雨的影响是最大的。但我必须还要再说一件事，这路线会不会有变数？其实还是会有变数，因此我们还是继续的做观察。当然，如果按照这样的一个路径来说的话，接下来几天的天气变化是什么？首先呢，一周的天气趋势告诉大家，今天来看的话呢，当然上半天白天这一段时间，南部地区、中南部地区还是会有豪大雨，晚上雨就会明显的趋缓下来。北部跟东北部地区注意了，就是呢午后的降雨不排除会再明显一点，会有午后雷阵雨、午后大雷雨。礼拜三是最缓和的1000。雨过天晴，午后雷阵雨，但是呢，随之而来的礼拜四台风逐渐的接近，风跟雨的影响逐渐的明显，尤其中部以北那东半部会是背风面，那南部地区就是间歇性的雨。南部地区的雨反而是礼拜五的下半天，台风远离之后，然后吹西南风，所以南部的雨反而会明显起来。因此天气的变化，大家一定要多注意，当然也要赶紧做好防台准备喽。时间交给文华。欢迎回来，赶快来关心天气。接下来台风会如何影响台湾呢？气象时间交给淑丽喽。好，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热带性低气压在昨天就已经登陆到大陆了，整个低压带呢，其实也逐渐的在往西边移了。但是呢，光是这些残留的水汽，还有包括现在这个西南风啊，这样上来，你可以看到啊，从凌晨0点下到现在啊，这个时候整个降雨的强度没有减弱，尤其呢，现在啊，累积雨量来说的话呢，高雄的左营累积啊已经177毫米，甚至屏东狮子乡这边都已经破200毫米喽。那另外呢，以现在的时雨量来看，还是要特别提醒几个区域的观众朋友们，因为现在都还是属于强降雨、剧烈降雨的像是台东达人这边呢64毫米，然后金门金湖这里也有47毫米这样的时雨量，包括屏东狮子乡已经累积雨量破200，目前的时雨量都有45毫米。高雄的弥陀这边也是24毫米，尤其呢，整个降雨的范围从原先的南部、中部，现在已经逐渐的往北扩到苗栗，甚至新竹部分桃园地区也有在下雨哦。所以我们还是提醒，今天的天气上，虽然雨势跟雨量会逐渐的减缓，但是是逐渐那因此呢，这个时候上班上课还是要多注意。那从卫星云图我们来看现在海面上其实有3个台风，一个呢就是在这个中南半岛这一边的紫檀台风，它滞留在这边已经有1-2天，预计今天其实它就会减弱成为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同样也会减弱成热带性低气压的还有闪电台风。这闪电台风看起来环境场也不好，也会减弱，然后并入到低压带当中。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跟沙德尔台风其实不会有交互作用。那最需要密切注意的，当然就是沙德尔台风了。昨天它一度有12个小时是一个强烈台风但是从今天凌晨2点过后，又减弱成一个中度台风，明天就会到琉球群岛，接下来礼拜四开始逐渐的接近台湾，而且是以下坠的方式，就是朝向西南西的方向来接近台湾。那么因此台湾呢，势必会受到它暴风圈的影响。目前来看沙德尔台风要登陆台湾的几率是偏低的。然后呢，气象署也准备要来发布台风警报，什么时间点呢？从影响时序当中我们告诉大家，如果按照呢现在中央气象署所预测的资料，也就是呢，当沙德尔台风礼拜4到礼拜5接近台湾的时候，它的强度会减弱，从一个中度台风减弱成为一个中度台风的下限到轻度台风上限这样的一个强度。那按照呢现在的
这个中央气象署的预测，那预计礼拜4的中午左右，它的这个暴风圈就会接触到海警线，然后礼拜4呢深夜的时候，它的暴风圈会触入到台湾的这个基隆、北海岸这一带。礼拜5还是笼罩最多，但是从昨天观察到今天，我们也发现，事实上它笼罩的范围有逐渐在缩小的趋势哦。所以这个台风，也就是沙德尔台风，它的路径会不会有变数？当然还是会有变数，我们还是会后续观察。但是如果按照现在这样子的一个推估的话，那差不多礼拜3，也就是明天的上半天，气象署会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晚上深夜到礼拜4的清晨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当然，未来几天的天气变化来说，其实今天晚上啊是越晚降雨会越趋缓的，但是白天这一段时间，中南部还是要特别小心。北部地区、东北部地区主要的降雨会落在午后雷阵雨或午后有大雷雨的机会。礼拜3这一天呢，天气啊是最缓和的，一来终于雨过天晴，二来呢主要的降雨会偏重在午后。可是礼拜4、礼拜5台风接近影响，所以呢渐渐的，尤其中部以北风雨的情况是越晚越明显。那这一次如果按照沙德尔的路径来说的话，主要的影响会是呢中部以北风雨的影响都是比较大的，然后南部。东半部是背风面影响最小，南部则是会有间歇性的风雨。要到礼拜6、礼拜天台风登陆之后，整个降雨、风跟雨的情况会逐渐的缓和下来。因此，最后淑丽再次提醒大家注意了，待会要出门，现在啊南部尤其中南部雨还是非常的大，一定要特别小心，要特别警戒哦，还是不要掉以轻心了。那北部地区来说，北台湾午后雷阵雨啊也会比较明显，大家要多留意哦。时间交给韵涵。